大家好，我是可嘉妈妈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，这里每天分享各种实用的养生知识，希望能给您带来健康。如果觉得本视频还不错的话，请给我点个赞加订阅，非常感谢您的支持。我有一个表妹是做医生的，她告诉我咳嗽的时候用大蒜搭配一物一起煮水喝，可以润肺止咳。最重要的是一杯不到5毛钱，特别的实惠。如果现在还不懂的人实在是太可惜啦。最近天气忽冷忽热的，很多人都特别容易感冒，稍微不注意就会引起咳嗽痰多。前几天带着孩子去超市逛，因为大中午的超市开着空调，孩子进了超市就把外套给脱了，一不小心就感冒了。当天晚上孩子就一直咳个不停，第二天一早我准备带孩子去看医生，开点药吃，刚好我的表妹说来家里玩，她听我这样的情况就告诉我说孩子吃药对身体不好，建议我用食疗的方法来治疗，就给我分享了一款咳嗽的方法。本来我也是抱着试一试的心态，没想到只喝了一次，当晚咳嗽就停止了，第二天感冒其他症状都好了。今天我就把这个方法分享给大家。我们先来准备一个大蒜，把大蒜皮剥干净。大蒜第一，它是可以消炎杀菌的，大蒜中含有硫化物，具有强大的抗菌消炎的作用，对于多种杆菌、球菌、真菌和病毒有特别好的抑制和杀灭的作用。另外它还可以预防肿瘤、癌症，因为大蒜中的硒元素可以抑制肿瘤细胞的生长和繁殖的，还能够预防感冒。大蒜中有一种叫做硫化丙烯的蜡素，对于病原菌和寄生虫都有很好的杀灭作用，可以起到预防感冒，还可以抗疲劳。大蒜是含有维生素 B 的食物，维生素 B1 与大蒜所含的大蒜素结合在一起，有很好的消除疲劳、恢复体力的作用。大蒜不需要太多，我们只需要用到3-4瓣就可以啦。然后用刀切成薄片，切好先放在一旁，给它晾上15分钟。接下来再准备1小块的生姜，生姜我们是要去皮的，把外面的泥土清洗干净，然后用小刀把姜皮去除干净。民间有一句俗话是这样说的，早上3片姜胜过喝生汤，每天吃一些生姜，不劳于医生开药方。第一，生姜温中上寒，体寒怕冷的人可以多吃生姜，可以用醋来泡生姜，每天吃上几片。醋泡生姜有收敛的作用，把生姜温阳上寒的作用充分的发挥出来。生姜它可以抗氧化，预防癌症。生姜中含有的姜黄酮是天然的抗癌成分，能够有效的阻止人体的细胞癌变，能够有效的抑制肿瘤。第二，生姜还可以发汗、上表、祛风、散寒，适用于风寒感冒以及肺寒引起的咳嗽。第三，可以改善血液循环。生姜里面的维生素、矿物质、氨基酸、乳菌能恢复和改善血液循环，降低心血管疾病的风险。生姜可以防止动脉类的脂质沉积，降低心脏病。第四，生姜可以增强免疫系统。生姜富含抗氧化剂和姜纳素，有助于增强人体的免疫力，防止多种疾病，可以帮助减轻压力。生姜具有减轻压力和缓解紧张情绪的效果。生姜还可以促进胃部消化。生姜不仅可以帮助消化和吸收食物，而且还能够缓解过多饮食导致的腹胀、腹痛。这里说一下为什么我们生姜要去皮，因为姜皮它是属于凉性的，姜肉是属于热性的，所以我们止咳的话要把姜皮去除，然后切成像这样的薄片就可以了。接着再来准备1小节的白萝卜。白萝卜它是一种很常见的蔬菜，它的营养价值和药用价值都很高。其实大家都知道，萝卜具有通气、润肠的作用，适当的食用可以缓解胃胀，能够促进排气、排便。
萝卜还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 和微量元素。C 有助于增强机体免疫力，提高抗病能力。最重要的一点，那是白萝卜可以清热化痰，还可以提高人体免疫力。天气多变，容易引起感冒，适当的吃一些白萝卜的话，可以起到一定的预防作用。因为白萝卜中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 和微量元素 C， 有助于增强机体免疫力，提高抗病的能力。另外，白萝卜煮水的话，有非常好的止渴化痰的作用。平时人们出现咳嗽、痰多等不良症状时，可以用白萝卜切片，然后加一些冰糖一起煮水喝，可以让咳嗽、痰多的症状快速的减轻。白萝卜我们不需要太多，1小块就够了。去皮后把它切成像这样的薄片，然后放在一旁备用。接着再来准备5克左右的甘草，这种甘草特别便宜，在药房就可以买到。甘草含有很广泛的药用价值和养生能力，被广泛用于调理身体和治疗各种疾病。甘草对呼吸系统有非常好的保健养生作用。甘草具有镇咳、祛痰和润肺的作用，对于呼吸系统有一定的保护作用，能够减轻咳嗽的症状，并促进痰液的排出。另外，甘草还能够减少支气管痉挛、支气管扩张，提高肺部功能，这使得甘草在治疗支气管炎、慢性阻塞、性肺病等呼吸系统疾病中得到广泛的应用。甘草不需要太多，每次5到10克左右就可以了，把它清洗干净。接下来把准备好的食材全部倒入锅中，再加入适量的清水，水的量可以多一些，我们可以再1上午的喝。然后盖上盖子，用大火煮开，转小火煮上20分钟左右。制作视频不易，1个小红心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，但对我来说可以让我高兴的睡不着觉。那么今天这个视频就麻烦您帮忙点一个免费的小红心吧，辛苦大家啦！时间到后加入1小块冰糖，搅拌融化。注意，甘草是甜的，所以冰糖一定要适量。然后就可以装入碗中开喝啦。这道汤加入了冰糖和甘草，喝起来是甜的，不管是老人还是孩子都比较爱喝。这几种食材搭配在一起煮，是天然的感冒药。如果您的家人或者是您也有这种困扰的话，可以煮了尝试一下，效果真的是非常的好。好啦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啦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